好，黄河江里打乒乓那个技战术系列的到了第253集了。253集我们这集就讲了针对进攻型选手的打法，我们该怎么打，就是他抢得很凶啊，他就是那种进攻欲望很强，针对于这种选手我们应该是怎么去跟他打呢？啊，这集我们跟大家分析一下。第一个，我们针对于进攻选手要学会什么？学会控制，对吧？我们找出对方的，就是这个运动员他进攻的点，哪个点比较好。有些人是侧身位比较好，有些人是在跑动中进攻比较难受，有些人正手位拉得不好，这个你要找这个点，他哪个位置总有一个特长的。有些人可能是跑扑正手位比较好，有个找跑侧身位比较好，有些人可能是反手进攻先拉起来很强硬啊，这个找好这个点，那么这个时候你就应该控制，不往这个点去走。比如说他反手拧拉比较好，那我们可以走一些中路给他，走一些中路给他，让他跑过来拧，或者他正手进攻力不强，我可以给他正手。你不要他反手拧拉好的话，老是发到这个位置给他，他全部拧起来完了打，他就很舒服啊。或者说有些队员他长球，就是出台的球，他基本上不管上前下前，不管你怎么偷袭，他都比较好。那这个时候一定不能发长球了，因为他练这些球练的比较多了。而有些人他调打调的比较好，这个位置调的比较好，那这个些位置就不要乱发，是吧？所以说我们要找对方进攻的点，有些人哪个点他做的比较好的，这个要注意啊。第二个的话就是说长短虚实，就是我给的球一定让他不舒服的，有长有短，不是让他每一个球都是要长不短的，让他很好的拉，要不然我就很长顶住他，让他拉起来，即使他进攻起来质量也不高，要求我就很短啊，这个一定要有，要不然的话你过去的球经常是这样子到这里，哎，他很好的拉，或者刚好在这里他都很好拉，要不然我顶住他顶到这个位置，或者正手直接顶到他，让他退下来去拉，那这样子的话他加大他的进攻的难度，即使进攻起来他的质量不高也没有用啊，这是第二个。那第三个的话，针对于进攻型打法的选手，我们要有什么？我们一定要有扛一板的那个决心，连续扛的决心。他进攻不要怕，有很多队员，就是说我带过的有些队员也是一样的，他们在训练的时候天天就是练进攻，没练防守啊，这样子就打起比赛来，人家一拉一上手，尽管人家的质量不高就虚啊，不积极的去面对，对吧？包括你看我们现在练球的这小苹果一样，你一拉他一发力点他就退，他就怕啊，这个是不行的。所以说的话就是说我们平时在训练一定要说进攻跟防守，攻防转换，防攻转换，这些都要练，攻完学会防，防完学会进攻，或者说有一定要站在前面把老退台的那种决心啊，我看你进攻，那我防住你一两板，因为进攻的人啊，因为他首先进攻他出现大动作，他主动发力，你只要说是能够防住一两板，质量高一点的，基本上会把对方顶住，基本上对方第二板质量越来越低，或者以至于第二板失误，这是第三个。不要怕，当别人进攻起来一定要两边封住，不要退得太多，就在前面封住，小动作在前面封住这是第三个第四个就是针对于进攻型选手，我们有的时候一碰到这种机会，我们也要先下手为强，先把拉到正手为主，
啊，这个一定要记住，要不然的话，我们在碰到进攻型的时候，有机会我们不进攻，那就什么了。好，这节我们就讲到这里。